想向你求婚，这一天我等了很久，这是我有生以来做的最重要的一件事。这枚戒指代表我的心，就交给你来保管。是订婚戒指，我以前没见过。潘哥送给我的。受够了，别碰，你什么都比不上坏女人。 GTV 戏剧台爱的伤痕。